置，能让时间回到爆炸之前，快抓住它，不然我们可就真的完了。在一片混乱中，我们成功回溯了，但炸弹真的是艾达之子安装的吗？时空回溯是不是另有目的呢？接下来我们继续剧情的解读分析。我们奉命追查伊森的下落，发现了引爆装置。那我就说一下为什么艾达之子不可能安装炸弹的原因吧。因为如果要说谁最不可能炸掉海加德，艾达之子绝对是第一名。目前元能塔被夏佐启动了，是为了把元能聚集到海加德，聚集能量又是为了第3次时空回溯。艾达之子计划了这么久，现在计划一切顺利，却要把海加德炸了。贤者德第一个站出来反对。按剧情设定，能承担回溯产生的能量消耗的地方，只有能量饱和的海加德，所以艾达之子最不可能来安装炸弹。而且我们追踪的是伊森的足迹，但不要忘了伊森是做什么的？他是工程维护师。从跟踪他的路径来看，这就是很普通的维修检查。如果真的要炸海加德，至少也该选择比较重要的地方安装炸弹吧。如果是我会选择炸掉下面的支撑和海加德的平衡设施，这些都可以推出安装炸弹的另有其人。炸弹解除完，我们回到了大厅。埃文斯说没有更多发现，炸海加德居然只安装2枚炸弹，这也佐证了不是艾达之子的推测。接下来文案开始离谱了，说穹顶外是盲区，发现了第3枚引爆器，炸弹都发现了，为什么非得我去拆呢？别人拆就会炸吗？接着弗兰茨说已经准备了后备方案，我是该说这是给我下套呢，还是给我下套呢？到了穹顶后，弗兰茨要分开行动，我很想问，有人发现了引爆器，就没能给个具体位置吗？果然我们这边先找到了引爆装置，弗兰茨骚操作来了，他非但没有过来帮我们一起解除装置，反而是跑到了一边。他站的位置很有讲究，刚好爆炸能把他炸下去，又而且刚好我们可以救到他。我甚至怀疑这站位他都彩排过。在我们救了他后，更牛的操作来了，他掏出了时空回溯装置，却没有使用。从主角的使用过程来看，这装置几乎没有使用门槛，但他取出来却没有直接用，而是给我们介绍起装置。这是因为他本来就打算让我们用的。有人会说这装置只能执行者用，那你就错了。执行者只是在时空回溯方面受影响小，但不意味着普通人不能回溯。在克拉瑞尔剧情里，博士说过有人回溯了无数次，只为了达成想要的结果。普通测试人员只是受时空回溯影响大，不一定能保留记忆。电磁刃划开了大弹壳，此时可以看到爆炸没能波及到建筑里面，也难怪埃文斯一点也不着急。注意就是谜，但我为什么要强调我们的位置？是因为有一个问题，假设我们没有抓到时空装置会发生什么？海加德并不会怎么样，外面的爆炸没有波及到里面。埃文斯听到有炸弹也丝毫没慌，而且时空回溯依旧会发生。虽然我们没有抓住装置，但上方的弗兰茨是可以在后面补救的，那么就说明炸弹事件实际是一次自导自演，目的就是为了让我们使用时空回溯来检测我们会不会受时空影响。在上一期我们就推测弗兰茨是听说过主角的，但不一定见过主角。如果认识，星岛见面就会表现出来，他之前就知道我们具有不受时间回溯影响的能力。这次测试也是为了证实我们的能力还在。接下来回溯成功，时间来到了拟态世界启动之前。幻塔的时空回溯是什么概念呢？它是一定空间内的时间回溯。举个例子来说，它是把一个房间的状态恢复到事件发生前的样子。这种回溯本质上是一种归位行为，这也解释了不存在2个主角的原因。它只是把这片空间的状态恢复到时间的起点，空间外则不会受影响。就像不管你在房间里怎么折腾，对于外面的人来说，这只是一个房间，能看到的只有门打开后的模样。无论房间里面归位多少次，外面的人都不会知道。回溯后我们找到了弗兰茨，不得不说主角是真的虎，直接告诉对方未来要发生的事。神奇的是埃文斯和弗兰茨都没有感到意外，实际上他们内心已经欣喜若狂，因为主角是带着记忆回溯的，说明我们的能力还在。不经意间我们证明了自己的价值。埃文斯淡定地说自己派人负责大厅内的炸弹。很好，大厅内部的引爆器我会派人负责，穹顶上的那枚就拜托你们了。是不是有些打脸呢？当初弹壳外的引爆器可是非我不可，现在就能随便派人解除了吗？这里也佐证了弹壳外的装置就是一个圈套，我甚至怀疑室内的装置就是幌子。炸弹事件重点是完成对主角的测验，很顺利的炸弹危机解除，就像开玩笑一样。海加德里面也没人紧张，只有我们被耍得团团转。回到大厅，这个就是时空引擎，但想要回溯光有这个还不行，还需要时空装置和赦免天使才能启动，这个要等到沃兰才会展开讲。找到弗兰茨，他劝我们不要知道太多，还说让我们好好帮海加德做事。但注意这一句劝告，如果我是你，不会那么容易就被他们忽悠上贼船。聪明人说话都很简单，玩家可能没往心里去，但主角却一直记在了心里。
这也使之后主角和海加德一直都是合作关系。受帕尔和弗兰茨影响，主角从来都没真正效力于海加德。告别弗兰茨，找到埃文斯，他也摊牌了。炸弹危机证明了我们值得信任，但这不代表老狐狸就不怀疑我们了。紧接着就给我们挖了一个大坑，将关闭元能塔的重任交给了我们。从这里也能看出，我们和海加德的合作一直都是互惠互利。海加德提供下佐情报，我们帮海加德办事。只有玩家承认自己是第9区的人。主角在剧情里一直很谨慎。接下来是传送中的细节，请注意这个转头。两个人同时意味深长地看了一眼主角，他们显然隐瞒了我们很多东西。去议会区处理的就是我们的问题。半年前的神秘行动，半年后又神秘回归，怎么处理主角就成了当务之急。不要小瞧了埃文斯，他已经开始试探我们了。回到星岛，见到了弗兰茨，注意他说的话。哎呀，埃文斯那家伙竟然把这么重要的事情甩给我们。这么重要的事？没错，关闭元能塔是一件很重要的事，但为什么埃文斯会交给我们来做？这就是埃文斯挖的坑，因为他知道只有我们能做到。仔细想想，后面几座元能塔都跟谁有关？跟艾达之子有关。在班吉斯，我们在重工区斗智斗勇；在奈维亚，伊西斯和我们大战300回合；在矿山，我们勇闯第4区实验室；在雪山，我们收集材料修好碎冰炮，还和希尔打了一架。这几个地方都有个共通点，艾达之子都对我们手下留情了。确切的说，在幻塔整个剧情里，艾达之子对主角一直都是手下留情，就连瓦尔基里在幻塔也是一样。这些都佐证了主角是卧底的推测。埃文斯和弗兰茨都注意到了这一点，原因就是因为那段病毒代码。失踪的执行者归来，刚卷入到艾达之子参与的星岛事件，又接触到了艾达之子的人物，回到海加德还发现了病毒，这些事情联系到一起，不想怀疑主角都难。虽然炸弹事件证明主角对海加德没恶意，但埃文斯依旧想测试一下主角，于是就把关闭元能塔的重任给了主角。是后话。弗兰茨告诉我们需要星源关闭元能塔，又说通过人脉知道有擂台赛。弗兰茨的实力和关系网一直都是谜，这里的剧情也是有另一种可能的。擂台赛非常的蹊跷，首先是弗兰茨告诉我们有比赛，但他却不跟过来，其实他是害怕见到王哥的。至于为什么，王哥会告诉你答案。然后是半决赛的奖品，夜雀之语的使用权限。夜雀之语的数据也在海加德数据库里，为什么擂台赛会出现海加德的武器呢？其次是擂台的对手，从场边观众得知，现在的擂台赛实际上没什么看头，更多像是在演戏。那么我们参加的这场比赛会不会也是一场戏呢？最后就是王哥的自白。我们刚到这里的时候，王哥说他是来代班的，这让我以为他也是擂台赛的工作人员，或者迪克吉的好朋友，但最后他却提到了雇主。好了，今天的比赛已经结束，我也可以跟雇主交差了，走了。是谁雇了王哥呢？星源是一种元能结晶，具有极高价值，如果有人恶意抢夺，只有王哥这样的高手才能保护周全，这才是王哥来此的原因。这也说明比赛是另有目的，最可能的雇主就是弗兰茨，他策划了这场活动，为的依旧是检测我们的实力。毕竟以后和艾达之子会有很多冲突，知道主角的能力才能更好的忽悠我们。当然这里有过度解读的嫌疑，怎么看待就看个人理解。下一步行动，回到元能塔，弗兰茨还是有些惊讶我们实力的，看来超出了他的预期。关闭元能塔一气呵成，到此第一天剧情全部完结。剧情里比较容易让人忽视的有2点，第一点，艾达之子是不可能炸海加德的，因为贤者还要来这里进行第3次时空回溯。第2点，埃文斯和弗兰茨并没有真的信任主角，实际上主角也没完全信任他们，一直都是互相利用罢了。你也干系的，本期就到这里，关注小峰，带你体验不一样的幻塔。